我一个人喝挺孤单的啊。祝你贺节快乐！谢谢啊，兄弟们，我们今天要办件大事啊，喝早酒，这都喝开了，我天！是啊，马家面馆，呀，都拿碗喝酒呢。这是什么呀？菜骨肉是吧？这给我来一个啊，菜骨肉。老板，这些菜是怎么卖呢？这个免费的，果然是喝早酒的地方，这是免费的。这是什么汤？这个给我来一个滑肉是吧？那几点开始卖啊？4、5点钟，我们来这都没了。那有啥炒菜给我随便炒一个呗。这太接地气了。你们这卖到几点呀？11点。多好，这就好了。哇，真快，10秒钟。